这是一个病人，这个病人怎么说呢？他是我们案例106的那个病人的家属。从这个案例106之后呢，他一直是对我是非常信任，因为有事实依据了嘛，他就非常信任，对不对？然后呢，自己的事情呢，也是经常来问我，比如说这是2022年，就是去年11月份做了一个胆囊的检查的核磁共振胆道这个造影做出来是这个胆总管一线段小圆形充盈确诊的，就结石包括胆囊的肌腺症等等，做事疼痛对吧？就是临床诊断，就是做这个检查之前的临床诊断叫做什么？这个。然后呢，这个结石呢，因为我已经说过了，胆晶片，好吧，胆晶片这个，我已经说了好多遍了，就是你要敷胆晶片，好吧？因为我已经说了好多，包括你可以看我的相关视频里面说起胆结石的胆道疾病的视频里面，案例视频里面你可以去看。所以呢，然后呢，后面因为有时候也会在联系其他事情的时候呢，我就问了胆晶片吃了以后怎么样？他说胆晶片吃了以后就不疼痛了，好吧，这是一点。这一次这个视频，我现在做的这个视频呢，主要是说就是1月份的事情，今年1月份今年1月份的事情呢，今年1月份呢，他是得了新冠，得了新冠之后呢，新冠是好了，但是呢，长期的就是可能是比较久的咳嗽，对吧？新冠咳嗽嘛也是常见的，但是有时候别人的咳嗽就是不会放在自己，不会记在心里面，自己的咳嗽时间长了，那是很难受的，所以，对吧？也是到底是发生在自己的身上的事情和发生在别人身上的事情感觉是不一样的。所以来问了他也是先去就诊的，按照我的要求就是联系我的之前一定要就诊，你为了就诊来联系我是不对的，好吧？所以他也知道，然后就诊的时候呢，做了一个胸部平扫 CT， 对吧？叫什么来着？肺纹理增多，两肺纹理做两肺散在片须状模糊影就是有炎症了。还有个结节影，这个是重要的事情，好吧？这是1月13号的，这个呢是1月13号的病例了，对吧？病例对吧？1月13号对吧？然后是主诉是叫什么？咳嗽咳白痰，无发热，现病史无明显诱因下出现咳嗽白痰，对吧？这个现在打印这个打印机都一塌糊涂，白上面一个去掉了还是怎么上面为什么不干不净呢？上面不是100块钱200块钱的白就是白颜色的白，为什么上面有一个痕呢？气喘无呕吐，我的天哪！神清两肺无罗音等等，对吧？然后肺炎诊断为肺炎，对不对？肺炎，对不对？然后呢，就是怎么处理呢？打抗生素，对不对？这个也是1月13号吧，对吧？输液单，对不对？打抗生素，什么抗生素？肖唑、两氟沙星、地塞米松。
地塞米松，这个激素最好是没事不要用，不要轻易用，对吧？有时候激素一用，有时候有点像骑虎难下，就是上海话叫做失手担面粉啊，潮湿的手沾上了面粉，你这个事情就很麻烦，对不对？所以呢，他也觉得是他不知道这个地塞米松的事情了，他就是觉得打针很麻烦，因为每打针你至少要到医院里去报道一天，对不对？那么我认为这个事情有隐患，是实质性隐患，这个东西动不动就是激素啊，对不对？可能医生也是认为病人咳嗽了，长期咳嗽，对不对？咳嗽了2周、3周一直没有好，医生也可能替病人着急，从地塞米松也没什么回扣了。那医生也是从专业的角度认为，从他认为的专业角度开这个地塞米松，对不对？啊，然后呢，他拿着这些东西来找我，我说这样，这个呢，你新冠咳嗽呢，我自己的咳嗽呢是两周，我爱人的咳嗽呢就是新冠康复之后咳嗽是四周，我是2周。那2周之后或者4周之后呢就没有了，什么事没有了，包括咳嗽。你呢差不多，他说咳嗽了近1个月，我说估计要差不多好了。所以为了这个事儿呢，但是你现在又有这个是有点是应该是说是肺炎，应该是比较严重的啊，或许也就是说是新冠的这个普遍情况啊，新冠容易引起这个影像学的反应。啊，新冠容易引起影像学的反应。你说这个有多严重吧？你也可以上纲上线，肺炎应该是挺严重的疾病，对不对？但是你没有发热，对不对？无发热，对不对？无发热，所以呢，这样我就是因为上次他那个我刚才说了这个那个案例，一开始那个案例，他家人的案例就是阿奇霉素啊。他尤其感到阿奇霉素很神奇的，对吧？因为上次那个案例，我刚才说什么是第几号案例？106还是116？我自己都忘了，编号忘了。就是那个案例，就是他的家里这个病人连续发烧38度、39度，然后20几天、3、4周不反复就医，他家里附近有好几家医院，就反复这个医院不行就那个医院不行，再叫第3家医院，第3家不行又回到第1家医院，搞了3个礼拜，搞了3周，啊，不断的就诊，然后就是高烧不退，38.5就不退。他这个38.5不是连续，不是说走走停停的，他是连续38.5，从来没有下去过这个3周，那个不得了，那要出大事，对不对？所以他没办法了，来找我，我跟他说阿奇霉素4粒。怎么个吃法，具体的什么的跟他讲了，啊，吃了就好了。所以从这个之后，他就觉得我很神奇，他就是什么事情都要来找我，对不对？所以呢，他现在轮到他自己了啊！你说没有发热，对，但是又是肺炎，用抗生素他也不敢，尤其是他认为现在最关键的他说查出来了肺结节，他说是不是肺癌呀？我不停的咳嗽，是不是肺癌？他主要是为了这个肺癌的事情来联系我的。他说肺炎他也知道没事，对不对？他说肺癌要死的呀，对不对？他说现在的咳嗽是不是肺癌？我的天哪，对不对？我说你这个肺结节呢是要看的，但是呢，你不要把什么事情都混在一起，新冠的好，咳嗽啊也好，肺结节，你这点肺结节不至于引起严重的咳嗽，对不对？所以呢，一件事要落实，就是一件事清了以后，再做第2件事，不要什么事情都混在一起，永远搞不清楚到底怎么回事，对不对？所以你这个事情呢，还是要这个肺炎还是要对炎症进行处理的。但是你抗生素要每天打很麻烦，地塞米松我认为又是不妥当，对不对？所以我们还是法宝，就是阿奇霉素，他知道了阿奇霉素，然后阿奇霉素吃了以后呢，后来也没反应了，没反应哦不，阿奇霉素吃了，阿奇霉素的。他是那一天是来找我，然后这一天是13号这一天找过我2次。他说阿奇霉素吃了以后，还是他说当然没这么快了。我说你阿奇霉素吃完了以后，明天就不要吃了，对不对？14号那一天就不要吃了，因为他这个是13号嘛，对不对？
他13号来找我，让他13号吃阿奇霉素。然后他说这个是不是要吃？这个是不是要吃？他说也没，当然他也知道，就是13号吃个阿奇霉素也不见得13号就会停止咳嗽。但是他来问我，他说是如果明天继续咳嗽怎么办，或者怎么样？那我讲话，我也不能凭什么事情，这是科学的事情，也不能凭猜呀、打赌啊，或者是凭博概率。我们又不是赌博，我们我们什么事情都要建立在专业性的基础上，对不对？所以呢，我说你要么这样，如果实在不放心呢，你明天再咳嗽，你不放心，再到医院去查一下这个血常规。你13号没有做血常规，对，我总觉得有时候我说着说着我就想起来，你看这个医生开了什么东西？处理他没有写吧？实际上抗生素了他没有写，为什么病历本上他明明开了那么多抗生素，为什么不写呢？对不对？检查只写了一个胸部 CT 平扫。你想想看，对胸部 CT 平扫我不反对的，你咳嗽4个礼拜，我认为是可以查一查的。但是咳嗽4个礼拜，对不对？有白痰，你最基本的一个20块钱的血常规，你为什么不做呢？对不对？你要开抗生素可以啊，开抗生素之前不做血常规，你在干什么？你对不对？所以呢，我说你实在不行，你13号，如果你觉得14号到底有没有进展，或者是吃阿奇霉素有没有好转，你就14号到医院里再做一个。不对，我讲到这里，我想起来了，我说你这个，因为他阿奇霉素要处方呢，对不对？我说你要么13号。还是14号，他实际上是14号去的。我说哦，对，我现在彻底想起来了。我说你这样，因为我说他不是又觉得打针麻烦吗？一方面根据他的要求打针麻烦，根据我的要求呢，我主要是忌讳这个地塞米松。所以这2点呢，我说你要么都采用阿奇霉素，但是阿奇霉素要处方了，不处方没有处方买不到抗生素，对不对？所以呢，第2天就是14号呢，又到了医院里面去，然后呢。他回来之后告诉我的，医生好说的说这个阿奇霉素有副作用，打针效果好。他说不行，后来医生还是给他就是磨蹭磨到后来医生还是同意给他开阿奇霉素了。他说，所以呢阿奇霉素是开了，然后吃了，这是第1点。然后呢，他不是14号去吧，去跟他们去磨抗阿奇霉素的事情吗？那么所以呢，这是14号。我说我还13号，我跟他讲，你14号去的时候呢，因为13号没有做血常规，你去做一下血常规，然后我们就知道这个事情有多严重了，对不对？14号你看，对不对？14号去做了血常规，血常规就做出来了，这个白细胞是上升的是上升的，然后是中性，对吧？是上升的。中性粒细胞是上升的，淋巴细胞呢？我要看一下淋巴细胞。淋巴细胞还可以，那么单核细胞呢？单核细胞也可以，就是中性粒细胞是上升的，对吧？但是呢，你这个 C 反应蛋白正常的血清淀粉样，对吧？按道理这个东西只要做1个就可以了，它这个赚钱了，这个都是对吧？血常规20块钱，然后呢 C 反应蛋白40块钱，我估计那个血清淀粉样蛋白又是40块钱，本来是20块钱可以解决，就变成了100块钱，对不对？如果你要考究一点，确实可以做 C 反应蛋白，那这个就没必要做了。那如果是个病人休克毒血症败血症那你可以搞一下这个东西，或者病情比较严重你可以搞2样东西，对不对？这个，但是至少做出来这个东西也是正常的，说明呢，他那个肺炎不是太严重，不是太严重，应该讲是新冠的后续，而不是什么新的独立的东西，对不对？所以呢，问题不是太大。我说你问题不是太大，你第2天也不要搞了，对不对？他是跟我来联系，但14号又给我，否则14号他不跟我联系，我哪里来14号的血常规报告的？对，是这样的。
他说还是有点咳嗽，我说你不要阿奇霉素不要再服了，因为但是这个有一个滞后效应，你细菌杀死了，但是细菌造成了呼吸道的破坏，或者已经新冠对呼吸道的破坏，还是可能会让咳嗽延续一阵子。但是呢，我们这个阿奇霉素呢，主要是针对这个东西，以及针对这个不一定解决咳嗽问题，但是这个解决了，就咳嗽就会后续会消失的呀，对吧？咳嗽是这个果，我们这个是因果，对不对？包括咳嗽，这个是因，对不对？这个是因，咳嗽是果，对不对？对吧？这个是1月份的事情，今天是3月20号，对不对？前几天大概3月18、9号，在18号、17号左右呢，还是大概3月15、16号左右呢，他为了其他事跟我联系，然后我就顺便问了，我说你这个上次的咳嗽怎么样？他说吃了阿奇霉素没几天就好了，咳嗽就停掉了。所以呢，我为什么本来这个按道理这个是一个抗生素啊、肺啊、炎啊，已经讲了够多了，我不准备讲了。所以呢，有这个案例呢，特点是什么呢？既不是这个案例的特点，既不是阿奇霉素，也不是肺炎，也不是新冠，也不是咳嗽。这个案例的什么特点？我们要善于总结，就是毛主席在这个实践论还是矛盾论。